在当今社会，网红已经成为影响消费者决策的重要力量。随着社交媒体的兴起，许多人透过 Instagram、YouTube 和 TikTok 等平台分享他们的生活点滴、产品评测和试吃体验。这些网红以其独特的风格和个人魅力，吸引了大批粉丝，并成为最新流行产品的代言人。本文将深入探讨网红评测的现象，并分析其对市场和消费者行为的影响。网红评测的类型。网红评测的形式多种多样，主要包括产品试吃、化妆品评价、科技产品开箱等。每一种评测都能够吸引不同的受众。例如，食品类网红会定期试吃最新推出的零食或饮料，并分享他们的感受；而美妆网红则会对新款化妆品进行使用评价，并示范如何搭配使用。这些评测不仅仅是对产品的简单描述，网红往往会加入自己的情感和幽默感，使评测更加生动有趣。他们的个性化风格使观众能够更容易地产生共鸣，这也是为什么许多网红能够在短时间内累积大量粉丝的原因之一。网红的影响力。随着社交媒体的普及，网红对消费者的影响力越来越大。根据统计，超过70%的年轻人表示，网红的推荐对他们的购买决策有重要影响。这种现象在食品和美容产品上尤为明显，许多品牌也因此开始与网红合作，通过他们的渠道进行市场推广。例如，一家新推出的零食品牌可能会邀请几位人气网红进行试吃，并拍摄试吃过程的视频，然后在他们的社交媒体上分享。这样的做法不仅能迅速提高品牌的知名度，还能通过网红的影响力促进产品的销售。评测的真实性与信任度。然而，网红评测的真实性和信任度却是另一个值得关注的问题。由于商业合作的缘故，部分网红可能会因利益驱动而对产品给予过高的评价，这样的情况不仅会损害消费者的利益，还可能降低网红的公信力。因此，观众在观看评测时，需要具备一定的判断能力，去分析网红所传递的信息是否真实。一些网红开始意识到这一问题，并试图通过透明的合作方式来增强信任感。他们会明确告诉观众哪些是赞助内容，哪些是他们自发的推荐，从而让消费者能够更好地理解评测的背景。成功的网红评测案例。以某知名美食网红为例，他的试吃视频一经发布，便引起了广泛的关注。这位网红在评测中不仅对食品的口感、外观进行详细描述，还加入了幽默的解说和实际的食用场景。观众在观看的过程中，不仅能够感受到食品的魅力，还能够从中获得一些生活灵感，这使得他的视频获得了数百万的点击量。此外，许多网红还会利用自己的影响力，发起各种活动，例如试吃挑战，鼓励粉丝参与其中。这种互动性不仅增加了观众的参与感，还提升了品牌的曝光率。未来的发展趋势。随着社交媒体的快速发展，网红评测的形式和内容也将持续演变。虚拟实境 VR 和增强实境 AR 技术的应用，将可能使网红评测变得更加生动和直观。未来，观众可能可以通过 VR 技术身临其境地参与到试吃和评测中，这将彻底改变我们对产品评测的认知。另外，随着消费者对产品质量和真实性要求的提高，网红也需要不断提升自己的专业知识和评测能力，才能保持他们在市场中的竞争力。只有提供真实、可靠的评测，才能赢得粉丝的信任，并在激烈的市场竞争中立于不败之地。总结。网红评测作为一种新兴的市场推广手段，已经在消费者的生活中扮演了重要角色。
无论是食品、美妆还是科技产品，网红的试吃和评价都能够影响消费者的选择，并推动产品的销售。然而，随着市场的发展和消费者对信息真实性的重视，网红们也需要不断调整自己的策略，以维持其影响力和信任度。在这个瞬息万变的市场环境中，网红评测的未来充满了机遇与挑战。如何在商业利益与消费者信任之间找到平衡，将是每一位网红和品牌必须面对的重要课题。